我又来吃金针菇了。几天不吃就很想念，超解压呀！再来一根大鱿鱼，这个是我在海鲜市场买的，是不是超大呀？配上我的独家秘方，真的太香了。吃那么多太辣了，喝一口奶茶吧。这是我在闲鱼下单的奶茶哦，原价21.5元，闲鱼只用了9.9元就拿下啦，足足多省了1杯的价格呢。对于1天1杯奶茶的我来说，福利真的是太大了。再来一根章鱼足，真的是太嫩了，又辣又香。对了，最近你们有没有追白鹿眼的临江鲜呀？这个爱奇艺会员也是我在闲鱼买的哦，原价30元，闲鱼只要11.93元哦，省了1多半呢，简直是太划算了。你们平时有什么想吃的、想喝的，都可以去闲鱼省钱省钱看看，真的能省下不少呢。注意看好卖家的信誉和评价哦。现在已经离不开闲鱼了，你们也快去搜索需要的东西看看吧。一边吃零食一边喝奶茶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大家记得干啥都先上闲鱼，闲鱼真的太神奇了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吧。老朋友，今天来顿重口味爽辣大餐，爆辣火鸡面搭配辣炒海鲜拼盘，想想就流口水。
好，我早有准备。我的大餐救星乐神康植物汽水。
章鱼足八爪鱼，苏子蟹，好肥啊！海鲜焯水之后煎一搅，加入调好的料汁，梳子蟹差点忘加料加点。火鸡面酱，最好吃了。收一下汁。哇塞！